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康养人生道。你有没有遇过这样的事？好不容易搬进儿子的新家，本以为能安享晚年，结果却成了被嫌弃的病毒源。有没有那么一刻，你在家中却感觉像个外人，连咳嗽一声都要被贴上不该存在的标签？今天的影片从一场小小的感冒开始，但你永远想不到，这场感冒竟让一个母亲被锁在寒冬的阳台，彻夜未眠。而更想不到的是，3个月后，真正有毒的居然另有其人。如果你也为子女操心一辈子，舍不得他们吃一点苦；如果你也曾把自己掏空，只为换来一个妈你辛苦了，那么请千万别错过今天的分享。我叫方玉兰，今年68岁，退休前我是国小的教务主任，一辈子和粉笔字打交道，养成了爱干净讲规矩的习惯。老伴走得早，我一个人守着一栋30多年的老公寓，日子过得虽然清静，但也难免有些孤单。上个月，我那唯一的儿子李承恩终于换了新房。妈，新庄那边的新房子装修好了，3房2厅，宽敞得很。承恩在电话里兴奋地说：“你那老公寓没电梯，爬上爬下的多累啊！你搬过来跟我们住吧，那个大次卧专门留给你的，让你也享享清福。”听着儿子孝顺的话，我心里暖烘烘的。我想着，既然儿子有这份心，那我也不能扫兴。于是我收拾了几件换洗衣服，提着自己腌的酸白菜和熬好的低鸡精，兴冲冲地去了那个新房。可到了那儿，我才发现，所谓的享福不过是个好听的幌子。我住进去的那几天根本没闲着。儿媳妇苏小曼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种。早上7点，我就要起床给他们做早饭，还得是现磨豆浆加蛋饼。他们吃完，把碗一推就去上班了，留下一桌子狼藉给我收拾。中午我得去市场买菜，还要打扫那个所谓宽敞的100多平大房子。那地板是浅色的，有一根头发丝都能看出来。小曼回来要是看见了，虽然嘴上不说，但那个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晚上他们下班回来，就是往沙发上一瘫。吃完饭，他们看电视，我洗碗切水果。这哪里是享福，这分明是找了个免费的保姆。我心里虽然有点疙瘩，但想着毕竟是一家人，帮衬帮衬也是应该的。可看着小曼对我带来的那些酸白菜一脸嫌弃，我这心里就越来越不是滋味。我动了离开的念头。我想着，过2天找个借口，比如老邻居约我去爬山，或者是家里要缴水电费，我就顺势搬回去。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自在，谁知人算不如天算。住进来的第3天早上，我醒来时觉得头重脚轻，嗓子眼像冒烟一样疼。可能是因为这几天太累，抵抗力下降，再加上新房子虽然大，但为了省电，小曼不让开暖气，昼夜温差大，我不小心着凉了。我撑着身子起床，想去厨房倒杯水喝。刚走出房门，就碰上了正准备出门上班的小曼。嗨，我没忍住，咳嗽了2声。小曼正对着镜子涂口红，听到我的咳嗽声，手一抖，口红差点画歪了。她猛地转过头，那眼神不像是在看婆婆，倒像是在看什么洪水猛兽。妈，你感冒了？她的声音瞬间拔高了8度。有点不舒服，可能是昨晚着凉了。我哑着嗓子说，不过没事，我吃点药，什么没事啊？小曼如临大敌，立刻从包里掏出一个口罩戴上，还后退了2步，跟我拉开距离。妈，现在流感多严重，你不知道吗？万一传染给我们怎么办？我和承恩还在备孕呢，这时候生病很麻烦的。承恩这时候也从房间里出来了，一边系领带一边问：“怎么了？大清早的吵什么？你妈感冒了。”小曼指着我，仿佛我犯了什么滔天大罪，
我就说老年人抵抗力差，容易带病菌。这下好了，家里全是病毒。承恩看了我一眼，眉头也皱了起来。妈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身体不舒服怎么不早说？我张了张嘴想解释，却又是一阵剧烈的咳嗽。哎呀，行了，别说了。飞沫都喷出来了。小曼嫌恶地挥了挥手，承恩，你快把那瓶酒精拿来，到处喷喷。还有，妈，这几天你就别出房间了，饭我们会给你端进去放在门口，你自己拿进去吃，千万别出来晃悠，把病毒散得到处都是。隔离，我愣住了，我是你妈，不是瘟神。妈，小曼也是为了大家好。承恩拿着酒精喷雾走过来，对着空气一顿狂喷，那种刺鼻的味道呛得我更想咳了。你就听他的，在房间里多休息几天，等病好了再出来。说完，他把次卧的门一推，快进去吧，别把客厅污染了。门在我面前砰的一声关上了。我站在门后，听着外面两人急匆匆出门的脚步声，还有小曼抱怨的声音，真是倒霉，刚搬新家就生病。晦气死了！我看着这个装修豪华却冷冰冰的房间，心像被泡在冰水里一样。这就是我那个说要接我来享福的儿子，这就是那个嫌弃我带病毒的儿媳妇。我本来想今天就走的，但现在浑身无力，头晕的厉害。我想，那就再忍2天吧，等稍微好一点，有了力气，我就回家。这地方，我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。但我万万没想到，我的这点隐忍，换来的不是他们的理解，而是变本加厉的羞辱。接下来的2天，我真的就像个犯人一样，被关在这个不到3平大的次卧里。1日3餐，承恩会端过来放在门口，敲敲门就走，连句趁热吃都没有。那饭菜也是随便对付的，有时候是剩下的外卖，有时候是冷掉的馒头。我虽然心寒，但身体实在是不争气，发烧反反复复，咳嗽也越来越重。我想着养好精神再走，免得路上晕倒，给别人添麻烦。到了第5天晚上，冷空气南下，气温骤降。我躺在床上，嗓子痒得像有1000万只蚂蚁在爬。我拼命压抑着，不想吵到隔壁主卧的他们，但生理反应哪是能控制得住的？嗨嗨，可嗨嗨！一阵剧烈的咳嗽声在寂静的夜里显得格外刺耳。没过2分钟，我就听到了隔壁主卧开门的声音，紧接着是急促的拖鞋声。砰的一声，我的房门被猛地推开了。借着客厅透进来的光，我看到小曼站在门口，披头散发，脸上贴着面膜，眼神里满是怒火。你有完没完啊？她尖叫道，大半夜的咳什么咳？你是想把肺咳出来吗？不知道我明天还要早起开会吗？吵死了！承恩也跟在后面，一脸的没睡醒和不耐烦。妈，你就不能忍一忍吗？喝点水压一压啊！我控制不住，我艰难地坐起来，因为咳嗽，脸涨得通红。对不起，吵到你们了。对不起有什么用？小曼一把扯下面膜，扔在地上。这日子没法过了，家里有个传染源就算了，还制造噪音。承恩，你想想办法，不然我今晚去住酒店。承恩一听老婆要走，立马慌了。别，老婆你消消气。他转过头看着我，眼神闪烁了一下，似乎在做一个艰难的决定。妈，那个房间里空气不流通，细菌多，你才咳得厉害。承恩指了指房间外面，要不你去阳台透透气，那里空气好，或许就不咳了。阳台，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。现在外面只有10度，还刮着北风。承恩，外面很冷，我颤抖着说。没事的妈，你裹着被子去，就待一会儿，等气顺了再进来。承恩不敢看我的眼睛，低头去搬我床上的被子。快点吧，磨磨蹭蹭的，小曼在旁边催促，再不出去，
这屋子都要被病毒腌入味了。不等我答应，小曼已经连拖带拽地把我扶了起来，手里抱着我的棉被，推着我往阳台走。妈，你就当为了孙子积德吧。她打开落地窗，一股刺骨的寒风瞬间灌了进来，吹得我浑身一哆嗦。去吧。她把我推到了阳台上，把被子往我身上一裹。咔嗒，落地窗关上了，紧接着是反锁的声音。哗啦，厚重的遮光窗帘被拉上了，彻底隔绝了屋里那温暖的灯光，也隔绝了他们夫妻俩的窃窃私语。我站在阳台上，脚下是冰冷的瓷砖，身上裹着那床并不算厚的棉被，风呼呼地吹着，像刀子一样刮在我的脸上。我看着窗帘缝隙里透出来的那一丝微弱的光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流了下来。这就是我的儿子，为了讨好老婆，为了那所谓的备孕，他亲手把生病的老母亲赶到了寒风凛冽的阳台上。我不再咳嗽了，不是因为空气好了，而是因为心彻底死了。哀莫大于心死，连身体的病痛在这一刻都显得微不足道。我缩在阳台的角落里，看着远处城市里万家灯火。那一夜我没有睡，我看着天上的月亮一点点升起，又一点点落下，看着东方的天空泛起鱼肚白。天亮了，我也该醒了。当第一缕阳光照在阳台上的时候，承恩终于打着哈欠打开了落地窗。妈，气顺了吗？进来吧。他像没事人一样说道。我没有看他，也没有说话。我抱着被子走进屋，径直回到那个次卧。我拿出自己的行李袋，把那几件衣服胡乱地塞进去。妈，你干嘛？承恩愣住了。回家。我淡淡地说，声音沙哑却异常坚定。哎呀妈，你别生气嘛，昨晚也是没办法，我没理他，提着行李袋，头也不回地走出了这个家门。小曼正坐在餐桌前喝牛奶，看到我出来，冷哼了一声，走了也好，正好我要给家里做个全面消杀，一股老人味，难闻死了。我脚步顿了一下，但没有回头。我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方玉兰，记住这一刻，记住这个阳台，记住这阵冷风，以后哪怕是死，也绝不再踏进这个家半步。走出承恩那个所谓的豪宅小区，我深吸了一口外面的空气。虽然还是冬天，虽然风还是冷的，但我却觉得从未有过的舒畅。我打了一辆计程车，回到了我的老公寓。推开门，那股熟悉的带着淡淡檀香味的老家具气息扑面而来。虽然这里没有新房那么宽敞，没有那么高档的装修，但这里每一块地砖，每一面墙都是干净的，温暖的。最神奇的是，回到家的第二天，我的感冒竟然奇迹般的好了。那天早上起来，我不咳嗽了，头也不晕了，那种压在胸口的沉重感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看来还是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啊！我对着镜子自嘲，大概是我这把老骨头真的没那个富贵命，享不了那个新房的福，抵抗力太差，换个环境就水土不服。那时候我根本没多想，只当是自己身体底子薄，或者是被气出来的病。一回家心情好了，病自然就好了。身体一好，脑子也跟着清醒了。以前我对承恩总是抱有幻想，我觉得他只是耳根子软，只是怕老婆，只要我多忍忍，多帮衬，他总会念着我的好。但那个寒冷的阳台，那床薄薄的棉被，还有他亲手关上的落地窗，彻底打碎了我的梦。在那个家里，在小曼的强势面前，我这个亲妈是可以被牺牲的。她不是墙头草，她是根本没把我放在心上。方玉兰，你该为自己打算了。我坐在书房里，翻出了房产证存折，还有保险单。第二天，我联系了我的老同学，现在是知名律师的王律师。老王，
帮我立份遗嘱。在律师事务所里，我平静地签下了那份文件。本人名下的房产以及所有存款股票，在本人100年之后，不直接由独子李承恩继承。我设立了一个信托基金，承恩每个月只能领取固定的生活费，而且前提是必须履行对我的赡养义务，比如生病陪护、定期探望。如果他做不到，或者试图变卖房产，这笔钱将捐赠给慈善机构。至于现在，我更要对自己好一点。我重新联系了以前社区大学的书法班老师，报了名。每天早上，我去公园打太极拳，下午去练字，晚上和几个老姐妹约着去喝茶聊八卦。玉兰啊，你那个儿子怎么没见他来看你？老姐妹问我。我笑着摆摆手，眼神里没有了以前的落寞，只有坦然。年轻人忙，我也乐得清闲。以前围着他们转，累得半死还不讨好。现在多好，钱在自己手里，命在自己手里，我想干嘛干嘛。看透儿子的孝心后，我不再期待任何。这种久违的自由，让我觉得这68年仿佛白活了，现在才是真正的人生。反观承恩那边，日子却慢慢不一样了。事情的开始是小曼发了一张自拍，配文是：最近皮肤状态好差，怎么老是起红疹子？是不是换季过敏啊？照片里，她原本引以为傲的白净脸蛋上，确实起了几块红斑。我看着照片，心里并没有幸灾乐祸，只觉得漠然。大概是报应吧。我心里想，那个家太干净了，干净的容不下我这个老人，也容不下一点点烟火气。现在好了，没人伺候，身体也出毛病了，但我依然以为那只是普通的过敏，或者是他们生活作息混乱导致的。直到3个月后，那天我在书法班刚写完一副宁静致远，手机突然响了，是承恩打来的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了。妈，电话那头，承恩的声音听起来非常虚弱，甚至还带着一丝惊恐后的颤抖。怎么了？缺钱了？我语气淡淡的，心里却已经竖起了防备。不是钱的事。承恩咳嗽了几声，那种撕心裂肺的声音，听得我都替他嗓子疼。妈，我和小曼，我们好像的怪病了。怪病？小曼的脸全烂了，头发大把大把的掉，我也总是胸闷，喘不上气。昨天还在公司晕倒了。听到这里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这症状怎么听着有点耳熟？我想起3个月前，我在他们家住的那几天，也是莫名其妙的头晕咳嗽，浑身无力。可我一回来就好了啊！难道一种可怕的猜想在我脑海里浮现？你们去医院检查了吗？我问。去了，医生说。承恩顿了顿，声音里充满了绝望。医生说，怀疑是环境中毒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想起了那个被我逃离的新房，那场迟迟不好的感冒。原来，真正有毒的不是我，是那个家。挂了电话，我并没有去医院看他们。我知道，这可能显得有点冷血，但只要想起那天晚上的冷风，想起承恩关上落地窗时的决绝，我的心就硬得像块石头。我联系了我在荣总医院的老同事，帮他们打听了一下情况。老同事告诉我，承恩和小曼的情况确实不乐观，白细胞异常偏低，肝功能受损，典型的化学中毒症状。老同事在电话里叹气，特别是那个小曼，因为在家待的时间最长，中毒最深。她的脸不仅是红疹，已经开始溃烂了，可能还会留疤。这么严重，我虽然有心理准备，还是吓了一跳。具体是什么原因？甲醛。老同事吐出2个字，而且不仅仅是甲醛，还有苯。他们住的那个新房，我们也派人去测了。主卧的衣柜和地板，甲醛超标了整整5倍，那简直就是个毒气室。原来如此。
我回想起那天我刚去的时候，一进门就闻到那股虽然被香薰掩盖，但依然刺鼻的味道。当时我说了一句是不是该开窗透气，小曼却说开了窗有灰尘。他们为了面子，为了所谓的豪宅，结果金玉其外，败絮其中，里面全是劣质的板材和那些看起来光鲜亮丽却满是胶水的家具。他们把自己关在这个精致的笼子里，还沾沾自喜，以为是在享福。而我，因为那场突如其来的感冒，因为被他们嫌弃带菌，被赶出了那个毒气室，反而捡回了一条命。这就是命吗？不，这是报应。接下来的几天，程恩和小曼的日子过得如同炼狱。医生下了死命令，必须马上搬离那个新房，而且至少1年内不能再住人。他们有家不能回，那个花了他们所有积蓄、背了几10年房贷买来的豪宅，现在成了烫手的山芋，不仅不能住，甚至连租都租不出去。他们只能去住酒店，可台北的酒店多贵啊！再加上医药费、住院费、营养费，像流水一样花出去。两人本来就因为换了房，背了一身房贷，积蓄很快就见了底。更惨的是小曼，她最引以为傲的就是那张脸。以前她总是在我面前炫耀她的护肤品有多贵，嘲笑我用的大宝是老土。现在她的脸烂了，听说她在病房里天天哭，砸东西，骂装修公司，骂程恩没用，骂老天爷不公。就在他们走投无路的时候，小曼先想起了她的娘家。我要回家，我要让我妈照顾我，她在病房里闹。程恩没办法，只好厚着脸皮给岳母打电话。结果电话那头传来了岳母冷冰冰的声音：哎呀，程恩啊，不是妈不帮你，你也知道家里也不大，而且小曼这病会不会传染啊？我这几天腰也不好，实在伺候不了，你们还是住酒店吧，酒店方便。挂了电话，小曼心如死灰。这就是她一直挂在嘴边那个比我好10000倍的亲妈。在利益和麻烦面前，亲情变得如此廉价。老婆，要不我们问问妈？程恩小心翼翼地提议。你妈？小曼冷笑一声，她巴不得我们死呢。你忘了我们是怎么把她赶走的？可是现在只有她能救我们了。程恩看着手里那张已经透支的信用卡，妈那套老公寓在天母，环境好，空气好，而且她是妈啊，她不会不管我们的。小曼沉默了，在生存面前，尊严算个屁。于是程恩拿起了电话，拨通了我的号码。而此时此刻，我正坐在阳台上，喝着刚泡好的高山茶，看着楼下盛开的杜鹃花。手机响了，我看着屏幕上闪烁的儿子2个字，嘴角勾起一抹淡淡的笑。我知道，求救的信号来了，但我已经不是那个随叫随到的救生员了。电话铃声在安静的客厅里回荡，一声比一声急促。我慢悠悠地喝完最后一口茶，才按下了接听键。喂，妈，是我，程恩。电话那头，程恩的声音急切而卑微，完全没有了3个月前赶我出门时的理直气壮。那个妈，你现在在家吗？在啊。我看着窗外的云，在练字呢。怎么，有事，妈？那个我和小曼的情况你也知道了吧？程恩支支吾吾地说，医生说我们那个新房不能住了，必须要搬出来。但是现在外面的酒店太贵了，而且小曼身体不好，需要人照顾。她顿了顿，似乎在酝酿勇气，最后终于把那句话说了出来：妈，我们想搬回去跟你住一段时间，你看行吗？还没等我说话，电话那头传来了小曼的声音，虽然虚弱，但依然带着那种令人讨厌的颐指气使。妈，那个次卧你收拾一下，把你那些堆在那里的旧书啊、杂物啊都扔了。我们要放空气清净机，还要买个新的乳胶床垫。
我现在的皮肤受不了旧东西。听听，都要讨饭了，还嫌饭碗脏。我拿着手机，忍不住笑了出来。那笑声很轻，但在程恩听来，恐怕比骂他还要刺耳。搬回来，我重复了一遍这3个字，语气里没有愤怒，只有一种看戏般的戏谑。对啊妈，程恩以为我松口了，赶紧顺杆爬。反正你一个人住那么大的房子也空着，我们回去正好陪陪你，一家人团团圆圆多好啊！不好意思，我打断了他，声音骤然变冷。我不欢迎你们。电话那头瞬间死寂。过了好几秒，程恩才不可置信地叫道：“妈，你说什么？我是你亲儿子啊！我们都要流落街头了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？狠心！”我站起身，走到阳台上，看着当初我回来的方向。程恩，你忘了吗？3个月前也是在这个时候，因为我感冒咳嗽了2声，你们嫌我有病毒，把我关在阳台上吹冷风。那时候你们怎么不说是一家人？怎么不说团团圆圆？那时候你们怕我脏了你们的心房。现在你们满身都是甲醛毒气，却想起我这个老太婆了。妈，那时候是不懂事，程恩还在狡辩。别解释了。我冷冷地说，小曼不是嫌弃我有老人味吗？不是嫌弃我东西旧吗？我这老公寓住了30年了，到处都是霉味老人味。你们这么金贵的身子住进来，万一过敏了怎么办？我可担待不起。可是妈，没有可是。我看着窗外，语气决绝。我的房子虽然旧，但是干净。我不想让那些乌烟瘴气的东西进来，脏了我的地界。你们不是有那个豪宅吗？回去住啊。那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含着泪也要住下去。妈，你要逼死我们吗？小曼在旁边尖叫起来。我是你儿媳妇，你这是见死不救。我笑了。这30年，我救过你们无数次，但这次我不救了，因为有些人是救不活的，他们的心烂了，神仙也难救。说完，我毫不犹豫地挂断了电话。然后我点开手机设置，把程恩和小曼的号码统统拉进了黑名单。世界终于清静了。我重新坐回书桌前，拿起毛笔，在宣纸上写下8个大字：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如果不被赶出来，也许现在躺在医院里奄奄一息的，就是我这把老骨头了。老天爷是公平的，他让你失去一些东西，是为了保护你；而他让某些人得到一些东西，是为了惩罚他们。那间充满甲醛的豪宅，就是老天爷送给他们最好的礼物。拉黑了他们之后，我以为事情就这么结束了，但我还是低估了人的求生欲，或者说低估了他们的无耻程度。第2天傍晚，我正在厨房煮粥，门外突然传来了急促的拍门声，还伴随着程恩的喊叫：“妈，开门，我是程恩啊，快开门！”我关了火，走到玄关，透过猫眼，我看到程恩和小曼2个人提着大包小包的行李，像逃难一样站在我家门口。小曼戴着墨镜和口罩，把自己裹得严严实实，但依然能看出她的虚弱和狼狈。妈，我知道你在家，快开门，让我们进去。程恩一边拍门，一边掏出钥匙去捅锁孔。那是他以前配的备用钥匙。咔嗒咔嗒，钥匙插进去了，但转不动。程恩愣住了，拔出来看了看，又试了一次，还是不行。妈，你换锁了？他在门外崩溃地大喊。我打开内门，隔着那道坚固的不锈钢防盗门看着他们。是啊，换了。我淡淡地说，自从上次被赶出来，我就觉得以前那个锁不太吉利，换个指纹的，安全。妈，你太过分了。小曼摘下口罩，露出那张满是红疹的脸，指着我骂道：“这是你儿子的家，你凭什么不让我们进？你想看着我们在外面病死吗？这是我的家。”我纠正他，
房产证上写的是方玉兰，不是李承恩。我不管，今天你要是不开门，我就死在你门口。小曼说着，竟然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开始撒泼打滚。大家都来看啊！恶婆婆要把生病的儿子儿媳赶尽杀绝啊！还有没有天理了？正是下班时间，楼道里来来往往的邻居不少。听到动静，大家都围了过来，指指点点。哎呦，这不是方老师的儿子吗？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不让进门？听说这两个小的以前对老的不好，看着越聚越多的人。承恩觉得丢脸，想拉小曼起来，但小曼哪里肯，哭得更凶了。我看着这场闹剧，心里只有冷漠。想用舆论逼我就范，我拿出手机，点开了一段录音。那是3个月前，那个寒冷的夜晚，我在阳台上录下的。当时我怕自己要是冻死在外面没人知道，就录了段音，没想到现在派上了用场。录音里，小曼尖锐的声音清晰可辨：“咳什么咳？吵死了！滚去阳台咳，别把病毒带进屋里，脏死了！”还有承恩那句无奈又冷漠的：“妈，你去阳台透透气吧，别把家里弄脏了。”录音一放出来，楼道里瞬间安静了，紧接着是一片哗然。天哪，这是人说的话吗？把自己亲妈赶去阳台吹冷风，这还是冬天啊！活该，这种不孝子，要是我也换锁。舆论的风向瞬间反转。原本还有些同情他们的邻居，现在看他们的眼神都充满了鄙夷。小曼的哭声戛然而止，她惊恐地看着我手中的手机，像是看到了什么怪物。你居然录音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我收起手机，尤其是防狼。还不走吗？我看着承恩，再不走，我就不只是放录音了。我不走，这就是我家。小曼还在嘴硬，甚至想伸手去挠防盗门的纱窗。好，不走是吧？我点开手机拨号界面，按下了那个熟悉的号码110。喂，派出所吗？有人私闯民宅，在我家门口寻衅滋事，严重扰民。而且他们身上携带不明传染病源，威胁到整栋楼的安全。麻烦派员警过来处理一下。承恩彻底慌了。妈，你真报警？我是你儿子啊，警察来了你就知道了。不到5分钟，警笛声就在楼下响起了。2名员警跑上楼，看到这一地鸡毛的场面，皱了皱眉。怎么回事？警察同志，他们骚扰我。我指着地上的2人，我不认识他们，请把他们带走。妈，承恩绝望地喊了一声。警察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他们，公事公办地说：“既然屋主不欢迎，请你们离开。再闹下去就是治安案件了。”在警察的注视下，承恩和小曼不得不提起行李，灰溜溜地进了电梯。电梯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看到了承恩眼里的泪水，还有小曼眼里的怨毒。但我不在乎了。我关上门，反锁好。屋子里依然安静整洁温暖。我走到厨房，把火开大，继续煮我的粥，米香四溢，这才是家该有的味道。而那些垃圾终于被清理出去了。被警察赶走后，承恩和小曼只能去住了廉价的旅馆，但那旅馆环境差，空气流通不好，加上他们本身就是甲醛中毒体质，病情不仅没好转，反而急转直下。3天后的半夜，承恩突发严重的哮喘，呼吸困难，被救护车拉进了医院。小曼虽然没那么严重，但也因为免疫力低下引发了肺炎，一同住了进去。我是接到医院社工的电话才知道的。方女士，您儿子和儿媳现在情况比较危急，需要家属签字，而且还没缴费。挂了电话，我沉默了很久。去还是不去？理智告诉我，让他们自生自灭是最好的报应。但作为一个母亲，听到儿子生命垂危，
那份连着筋骨的痛，终究还是没法完全割舍。最后，我还是去了。到了医院，还没进病房，我就听到了里面传来一阵尖锐的争吵声。哎呦，这怎么弄成这样啊？这还能治好吗？会不会有后遗症啊？是小曼他妈的声音。我透过门缝看进去，只见小曼他妈捂着鼻子，站在离病床3米远的地方，好像床上躺着的不是他女儿女婿，而是什么瘟神。妈，医生说要住院观察，能不能先借点钱？程恩戴着氧气面罩，艰难地开口。借钱？小曼妈声音拔高了。我们哪有钱啊？家里刚给弟弟买了车，手头紧得很。再说了，这病一看就是那个破房子害的，你们怎么不去告装修公司啊？找我们要什么钱？说完，他看了看手里的表。哎呀，我还有事，家里那个谁还等着我做饭呢。你们好好养病啊，有什么事给护士说。然后这位亲妈就像逃难一样，头也不回地溜了。病房里只剩下绝望的程恩和小曼，还有一片死寂。我推门走了进去，看到我，程恩的眼睛瞬间亮了，像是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，但他很快又低下了头，满脸羞愧。小曼更是把头埋进了被子里，不敢看我。妈，程恩的声音小得像蚊子叫。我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把带来的保温桶放在床头柜上，里面是我刚熬的小米粥，养胃，吃点吧。我淡淡地说。那一刻，程恩这个30多岁的大男人突然崩溃了，眼泪鼻涕一起往下流。妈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不孝。我叹了口气，终究还是心软了。那几天，因为护工一时半会儿请不到，我还是留下来照顾了他们几天。毕竟是亲儿子，看着他连呼吸都困难的样子，我这当妈的心里还是像刀割一样。我给程恩拍背顺气，给小曼擦洗身子。我做这一切的时候，没有抱怨，也没有邀功，就像以前照顾小时候生病的程恩一样。但这种沉默，反而成了对他们最大的审判。小曼看着我忙前忙后的背影，又想起他亲妈那副避之不及的嘴脸，终于忍不住哭了。妈，对不起。她拉住我的衣角，手指都在抖。以前是我太混蛋了，我不该嫌弃你，我妈才是真的嫌弃我，只有你。行了，别哭了，省点力气养病。我抽回衣角，语气依然平静。我照顾你们，不是因为我不记仇，是因为我是个人，是个母亲。我不想以暴制暴。程恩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悔恨。妈，等我好了，我一定。别发誓。我打断他，这世上最不值钱的就是誓言。先把命保住了再说吧。住了3天，护工终于请到了。我结清了所有的费用，把剩下的钱放在桌上。这钱算我借给你们的，以后要还。护工我也安排好了。我看着他们，眼神里没有了以前的溺爱，只有一种看透世事的淡然。妈走了。妈，程恩想挽留。好好养病。我摆摆手，命是你们自己的，日子也是你们自己的，以后该怎么过，你们自己想清楚。走出病房的那一刻，我没有回头，但我知道，这一刻他们应该学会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你可以嫌弃旧房子，嫌弃旧衣服，甚至嫌弃旧观念，但永远不要嫌弃那个真心爱你、愿意为你托底的人。因为当你跌入谷底的时候，能接住你的只有那双手。从医院出来后，程恩和小曼面临着前所未有的困境。新房是毒气室，不能住，但每个月4万块的房贷还得照样交。银行可不管你有没有甲醛，他只认钱。他们想把房子卖了，但现在全社区都知道那批装修有问题，根本没人接盘。想租出去，更是没人敢要。房子砸在手里了，他们只能去租房。以前小曼非电梯大楼不住，非精装修不租，
现在呢，为了省钱，他们租了一间顶楼加盖的铁皮屋，夏天热得像蒸笼，下雨天还会漏水。而且因为那场大病，小曼的脸还没完全好，原来的工作丢了。程恩也因为长期请假，被公司降了职，薪水少了一大截。房贷、房租、医药费、生活费像一座座大山，压得这两个曾经不知人间疾苦的年轻人喘不过气来。以前他们没钱了，伸手就问我要，理直气壮的像是讨债。现在他们没脸了。那天我去市场买菜，路过一家便当店，透过玻璃窗，我看到了程恩。他穿着有些皱巴巴的衬衫，正坐在角落里吃着最便宜的排骨饭。他吃得很急，像是饿坏了，又像是在赶时间。吃完后，他小心翼翼地把剩下的汤喝得干干净净，然后又去加了一碗免费的汤。我站在外面，看着那个曾经非高档餐厅不进的儿子，心里很复杂。但我什么都没做，只是转过身，悄悄地离开了。我知道，如果我现在出手，之前的教训就全白费了。他只有真正尝到了生活的苦，才会明白以前的甜是多么来之不易。但我也没有真的不管。我知道他们现在手里大概也拿不出钱去打官司。于是我让我的律师老同学暗中帮他们联系了公益律师，去打装修公司的官司。虽然过程漫长，但至少是个希望。半年后，程恩提着一个果篮敲响了我家的门。我打开门，看到他黑了，瘦了，但眼神里多了一份以前没有的坚毅。妈，他把果篮递给我，还有一张银行卡，这是5万块。装修公司的官司打赢了，虽然赔的不多，但这第一笔钱，我想先还给你。我接过卡，没说话。他又从口袋里掏出一封信，双手递给我。这是我和小曼一起写的，有些话当面说不出口，都在信里了。送走程恩后，我戴上老花镜，拆开了那封信。信纸上是程恩熟悉的字迹，还有几处被泪水晕开的墨痕。妈，对不起，这3个字太轻，抵不过那天晚上阳台上的冷风。这半年，每当深夜，我和小曼都会想起那天把你关在阳台的一幕。那时候我们被虚荣蒙了眼，觉得新房子才是家，觉得你是个累赘。直到我们自己躺在病床上，被亲人抛弃，被毒气折磨，我们才明白，真正能遮风挡雨的，不是那几面墙壁，而是你。那个阳台是我们这辈子犯下的最大的错，也是最大的报应。谢谢你在我们最绝望的时候，给了那一碗粥。那碗粥让我们知道，无论我们变得多烂，这世上还有一个人没有放弃我们。妈，我们现在还不敢奢求你的原谅，我们会努力工作，把身体养好，把债还清。我们会重新学着怎么做一个合格的儿女，怎么做一个有良心的人。希望有一天，我们可以堂堂正正地把你接回来，不是当保姆，而是当妈。窗外的阳光洒进来，照在那封信上。我并没有立刻原谅他们，破镜重圆需要时间，伤口愈合也需要过程。但我知道，那个曾经被宠坏的儿子，那个曾经不可一世的儿媳妇，终于在生活的毒打和我的教育下长大了。我依然过着我的独居生活，练字喝茶，和老姐妹们去爬山。只是现在的我心里多了一份踏实，因为我知道，在不远的地方，有2个曾经迷路的孩子，正在努力地找回家的路。人这一辈子，总要摔几次跤，才知道哪块地是硬的，哪双手是暖的。塞翁失马，焉知非福。那场感冒，那个阳台，虽然冷，但也吹醒了糊涂的人，这就够了。各位朋友，这个案例到这里就暂时告一段落了。我常在想，方玉兰的选择对很多人来说或许太狠心了。
面对亲生骨肉的困境，尤其是看到儿子在街边吃廉价便当的那一幕，有多少母亲能忍住不伸手去帮一把？又有多少人能像他一样，把爱变成一种带着痛感的教育？但如果他当初没有转身离开，如果他像以前一样无底线的包容，程恩和小曼真的能学会成长吗？那个充满甲醛的心房，也许至今还是他们虚荣的牢笼；那个寒冷的阳台，也许会成为方玉兰晚年挥之不去的噩梦。所以，我很想听听你们的看法。如果你是方玉兰，在儿子走投无路求救时，你会选择心软收留，还是像他一样狠心拒绝，逼着孩子去面对现实？你认为父母对成年子女的爱底线究竟应该在哪里？欢迎在下方留言区写下你的观点。这里没有标准答案，只有最真实的人性探讨。如果你也对这样直击人心的真实案例感兴趣，请务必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会持续分享更多发生在你我身边的家庭百态。也请将这篇内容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参与到这场关于爱与成长的讨论中来。期待在留言区看到你的真知灼见。